该条能否顺利通过。好家伙，刚夸完就又洗了一次澡，继续冲一波。不得不说，节目组这机关真的有点东西，每次启动的都恰到好处。被摔得眼冒金星的他选择直接游到终点，总共用时为4分32秒。为了给大家节省流量，其他选手的预选赛挑战就不一一播放了。总之就是这6队用时最短的选手进入了下一轮的半决赛，其中龙兄虎弟组合暂列第一。下一轮的挑战可以称为竞速赛。首先，勇士们需要绑在转盘上疯狂旋转100秒，然后晕晕乎乎的来到滑滑梯上，通过第3个跷跷板后，来到甜蜜时钟环节并抵达终点。用时最短的直接晋级总决赛。首先来看他们的第一次旋转，好家伙，这一波脑浆子都快给摇匀了，所有人都在颤颤巍巍的移动到转盘外时，脑瓜子依旧清醒的二虎第一个离开了这个是非之地，而蓝哥貌似特别晕，重重的摔了一跤，并打算到水里让自己清醒一下。另一边二虎看准时机也是顺利坐上了滑梯，但节奏还是没把握好。紧随其后的三哥吸取了经验，调整了策略，虽然不幸被